大家好，这两天啊，在评论区不断的有人问，说 R32的空调不抽真空真的会爆炸吗？制冷剂是 R32的空调现在是越来越多，按照正确的安装流程，应该是务必抽真空的。但是呢，有许多人反映啊，说他家的空调 R32的制冷剂，但是呢，没看见安装人员抽真空。其实呢，即使是不抽真空，安装的师傅啊，也会给你进行排空的操作，就是说把这个内机及这个两个铜管子里的空气啊，都给你排个差不多。因为过去 R22的空调啊，都是用这种排空法进行安装空调的。R32的制冷剂虽然具有易燃易爆的特性，但是呢，用排空的方法安装的空调，并不会使你的空调爆炸。因为燃烧和爆炸需要一定的条件的，一个呢是制冷剂需要有一定的浓度，第二呢就是需要有氧气，第三个呢就是要遇到明火。用排空法安装 R32的制冷剂，系统中的空气也是微乎其微，系统中残留的水分和杂质会使压缩机中的冷冻油啊变质，从而呢影响压缩机的寿命。它对压缩机的影响是一种隐性的损伤，并且也不会在短时间内会损坏压缩机，更不可能使你的空调燃烧和爆炸。而绝大多数的 R32的空调燃烧和爆炸都是在维修的过程中操作不当，遇到明火。但是呢，毕竟不抽真空是一种不规范的操作。如果你购买的空调是 R32的新空调，一定要监督安装的师傅给你抽真空，以保证空调的长期稳定的运行。